选举真的要来了，大家知道我对王志明嗯机命一路来还是有一个相当看重他，知道我们的执政党政府本来也是看重他，现在也是看重他，将来也会看重他。所以有人发现他出现在这个木伦里的五级八都单选区哈利拉亚的 Block Party， 大家就有立刻有一种想法，他将要放弃他将要放弃在这个原本圣港计选区的选区继续的参选。我都讲了，凡是工人党拥有的选区你要攻破谈何容易，的的确确这就是事实嘛。虽然圣港因为拉伊莎事件似乎是少了一位国会议员，但是从政党政策来看，我个人认为拉伊莎事件并没有摇动圣港选民对工人党的支持。来届大选我深信圣港计选区谁取代拉伊莎当然是重要，只要没有再有同样的事情发生因为必须是少数民族，少数民族在选举当中也的的确确有很多风波，等下我们可以谈到五级八都牧人女本身也经历过。那圣港拉伊莎不在换一个人，或者我说现在拉伊莎不在，那三个人蔡庆辉、林志伟、这个何庭儒，他们都表现得四平八稳的把整个市政的管理甚至我所强调的在选举当中所谓的政治光芒什么明星效应，在圣港里面你都不难发现有的是。特别是我要提这个人了，蔡庆辉，他因为讲话也讲得不错嘛，所以起伏在圣港的，据我得到的消息啦，大家因为他讲华语都觉得那一些不会讲华语的年纪大的在圣港里面都能够被他吸引可见你说打选战对年纪大的选票老人家，你会不会讲华语，你会不会讲马来语，你会不会讲印度语，这种所谓的母语很重要的。那是因为华人是占多数的嘛，在人口比例上，所以你能够讲华语在圣港这个选区就能够很好的使到长者们对工人党有信心，亲切、亲民、接地气，这些都是使到我个人觉得圣港在来届大选反而是就是说就是跟可以跟后港一起的能够有坚强的一个防守力量。所以工人党不担心这两个选区，还是回归到担心的阿育尼基选区嘛。所以我不是说坊间有人说奇怪了，什么拉伊莎事件怎么会弄到最后是阿育尼基选区多灾多难之前的市政理事会还不够，现在又来了一个，不过也没办法啦，如果我们必须要理智啦，我们必须要尊重司法啦，我们必须要玩得起啦，我们必须要，我们只有讲啦，工人党真的有一点不幸啦是不是，是不是也甚至可以谴责工人党你们搞什么搞啦坊间其实很多人吐口水，但是啦，爱之深则之切嘛。无论如何必担心在自己现在面对官司的这个风波里面也牵连影响到费沙跟林丽莲，我们就拭目以待看结果是怎样。然后就是刘成强跟林丽莲在市政理事会所谓的处理不当到底要赔偿多少，因为法庭已经判下来就是要赔偿了那个我们也可以看会不会影响到林丽莲或者是刘成强特别刘成强，坊间很多人都认为如果必担心有难，刘成强应该东山再起，因为刘成强如果能够出现再来届大选，的确能够使到在野的支持者的军心大振。我不知道他们在目前的情况来看是不可能等到刘成强能够，如果说刘成强要拿回，我不认为他会啦，但是因为有人说他应该拿回秘书长的职位了，我个人认为不需要，他跟毕丹心基本上还是所谓的父子关系啦在师徒关系啦，对不对，我们总是要往好的去看，或许过去有意见有什么一定有的啦，谁没有意见，你跟你老爸老妈没有意见咩，但是不重要，以党为主，我相信刘成强就算不进
所谓的秘书长的字啊，或者主席、副主席，因为这些要经过一些程序嘛。现阶段不要动反而好，就重新回到他的选区。那我慎重的、大力的推荐、呼吁，他应该留守后港，让陈立峰能够转战别的选区。工人党在这方面是有经验的，转战选区赢得大选，阿育尼就是最好的一个例子了。我们不必怀疑他们的力量，所以来届大选也应该尽量的把阿育尼基选区的一些猛将或者调去别的。当然我觉得阿育尼基选区不是要调走啊，反正要把人带进来。但是因为阿育尼基选区有人说哎呀应该放和平路啦、盛港的。不过我觉得他们也不会啦，盛港现在这几位都在，只是我在前面的影片有说和平路会不会因为他的老公离开工人党而自己也有去意啊，就是有想离开的啊，就是为了家庭啦，为了别的事业啦，为了个人理由啦。我没有打听到任何消息啊，可能也没有了，就是陈立正自己离开，但是全力以赴啊，以一个支持者的身份来支持太太啊，这也有可能啊。所以他们有很多考量的，因为政治这条路是要牺牲很大，夫妻两个人同时投入有时是不理智的啊。好，我们又回来了。黄志明被发现了啊，在这一个黄志明哦被发现在这个58度单选区跟穆伦理在一起。我个人认为他不会转战单选区，如果他会转战穆伦理的选区，那我告诉你，就是穆伦理的单选区可能会移到计选区去。我为什么说穆伦理的单选区会移到计选区去呢？啊，因为穆伦理的选区是曾经有过一些纠纷的。怎么说呢？根据我拿到的资料哦，他在2020年穆伦理在58度单选区寻求连任的时候呢，他的竞选传单遭人涂鸦，而且凸显他的印度身份，然后还被写上一个恐吓的死亡的死字。2020年，哇，他的选区的那个竞选非常激烈，当时的这个对手就是民主党的徐顺权秘书长，所以当时也有人说是不是徐顺权的阵营搞出来的东西，那我们没有凭没有据了。总之2015年的时候，他本身在阿育尼基选区竞选的时候，他没有遭遇到类似的种族身份政治化。穆伦理其实是身经百战的，你看他2015年哦，他在阿育尼败选了，当然，但是2020年他们没有把他给他安全网啊，给他跑当成小鸡去了一个安全的母鸡，反而给他在单选区，而且以少数民主来力聘徐顺权嘛，但是最后当然他赢了。穆伦理在这个58度单选区那时候寻求连任的时候，新加坡前进党曾经就提出废止计选区的制度的动议。穆伦理曾经两次以少数民族身份当选58度的议员嘛，就是经过恐吓之后他当选，就是他人生当中的高光时刻。因此有些人就认为，既然少数种族候选人能够赢华人占到多数的单选区，我们就不需要计选区制度。所以当穆伦理赢徐顺权的时候，在野的支持者很多，中间选民开始不喜欢计选区的人，就借着以穆伦理的这个个案来作为说我们应该不需要计选区。但是穆伦理他又很聪明，他是国务资政兼社会政策统筹部长善达曼为例，他引用他两次带领团队在大选中获得计选区的最高支持率，他是指善达曼，穆伦理指善达曼。他们也可能会说选民是公平的，可以超越种族，我们应该尊重这一点。穆伦理认为选民确实是公正，但现实的政治仍在上演。他两次的个人的选举都遇到有人企图把他的种族身份政治化，幸好都失败。这里我也觉得我当大哥本身是大力的抨击谴责，我不管是谁做这些试图将种族的身份政治化，破坏种族和谐的大原则下所做的任何的伤害的工作，我们一一的谴责。